好，这个是徐文蔚老师的《追梦人》。这个呢，我不能先给各位这个程式，不然很多人会把它拿去做坏事啊。这是一首现代诗自动产生器。好，那我们请那个随便施设好了，随便施设。这边好几个问题，每人回答一个问题。那最靠近我的同学先开始，请问你和你的情人的总和有多少？12。哇，没有12，怎么办？只好勉强选10，好不好？对，他们能不能直接输入12？不行，他不能超过2位数。好，隔壁一位同学，你为情所困失眠的总天数有多少呢？0。果然诗人都很讨厌，他都不照标准答案来的。好，1到10选一个。1。好，我的名字。下一位同学，你最喜欢的鱼是什么鱼？你要帮我打好不好？因为我这边要弯着它才看得到。好，隔壁一位同学，你最喜欢的鱼是什么鱼？飞鱼。飞鱼，好，飞鱼。你讲飞鱼是会飞的那种飞鱼，还是北欧做成罐头的那种飞鱼？北欧那种罐头飞鱼罐头，就是全世界最臭的罐头，就等于说把那个死鱼变成腐烂之后塞进罐头里面，它会发酵啊，有点类似我们台湾的臭豆腐。好，飞鱼，啊，飞鱼。来，下一位同学，你最喜欢的海洋是什么海洋？太平洋。太平洋。好，下一位同学，你最喜欢的床会是什么床呢？下面有一个提示可以看一下。席梦思水床、单人床、辽阔的双人床、行军床。当然你可以用跟你自己的答案。双人床啊，双人床，这个要输入我看看。好，下一位同学，你最喜欢的花是什么？轮完了吗？还有吗？下一位是谁？你最喜欢的花是？上面没有选项，你自己说。向日葵，好，向日葵的。我最心爱的人，大家选都很复杂，但对我来讲啊，安心雅。还有人起是什么意思？不可以哦。很可爱呀。葵。科伟伟乐5。安心雅。好，那隔壁何以耀同学，离我最近，你最害怕的天灾是什么？开学啊，太好了，终于开始有些诗人格调出现。开学。你在道别的时候会说的话，滚你妈的蛋，谢谢。这样会不会太长？输入有点辛苦。
哎，注音你可以吗？还可以啊，因为我忘记比较是马来西亚的，我们这样有点强人所难。滚你妈的蛋 ！OK， 好 ，OK， 好，可以，好，准备阅读作品啊，那就按下去之后就会产生了。来，以下这边开始出现了，但它有点小。以下是陈为仁创作的诗，开始。题目是10个海洋与1个无眠的夜，献给安心雅。开始，一尾飞鱼求泳于你我的睡梦中，来。尾鳍把晕船的星星拨弄出水晶音乐，随即没入太平洋的荒凉里，席卷我一个无眠的夜，极尽席卷我一个无眠的夜。我不要在双人床上等待消逝的梦，来，也不在岸边打捞你如向日葵花瓣般坠落的身影，决心把开学后的心进入海潮，非法闯入你隐身的10个海洋，在你遗留的踪影里探险。滚你妈的蛋！结束了，还喜欢吗？再往下按，推敲推敲，再写一次，或是自个写首诗。滚你妈的蛋，陈为仁啊！好，这个是徐永卫老师的，叫做《追梦人》这首诗。其实它的诗题可以一直改变，那你每次输入它，当然出来的东西都会不一样嘛。那里面它已经预设了一些预选诗项，让你塞关键词进去。这首诗写的真好，好像比我们同学的习作文都写得好。所以在各位习作以前，我不能把这个程式先告诉大家，不然大家就照抄了。看这样，现代诗产生器，这变成抄文本，而且它会制造出一首非常属于你自己个人的诗。当然，这个技术上并不困难，但是效果非常非常的明确，非常的具体。这个"抄"这个字就开始产生了意趣，不见得大家只能用同一个路数、同一个路向去理解相同的文学作品。我们甚至可以去参与制造文学作品。不然的话，你怎么跟作者讲说，其实我不喜欢你这样写，我喜欢你另外一种写法？作者早就已经跟你无瓜无葛了。又不是我们台湾的8点档连续剧，还可以写信跟编剧抗议，死还可以变活，活的可以变死，对不对？从这方面看，我们台湾连续剧也非常有抄文本的意味，大家共同参与啊。所以这首诗《追梦人》，在我们现代诗史上也是一个非常非常有趣的这个现代用网络制作抄文本的作品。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如果各位有点点子的话，在网络上要做出来这种东西，应该不会太困难。就开始进入到多媒体跟抄文本的时代。再过来呢，我们会看到一个老概念，这个就是装置诗。诗怎么样把它做出来，让大家可以摸得到、看得到？这是一个很可爱的诗人，叫夏夏，是个女诗人。包括上次我跟各位谈过，她用刻印章把印章刻成一本诗集，一个一个盖。那夏夏是大概是第一个把装置拿出来卖钱。比如讲，他先做扭蛋诗，这真的是在台北市各大文青景点放一台扭蛋机，里面的扭蛋就是他自己的诗，他真的是卖诗。可是扭蛋诗扭出来，因为你不见得可以扭到你自己喜欢的那一个，所以那首诗你也不能挑，不喜欢的话，你再投10元，那这样就可以赚。那另外一个，这是我自己很喜欢，所以我有收藏，这个就是火柴诗，天干物燥火柴诗。天干物燥，小心火烛。他连续做了12个月，叫做《引火自焚行动火柴诗月刊》，1个月出1集，1个月出1集。当然打开的时候，里面真的是火柴，那都会附赠一首诗。这个诗呢，当然是他自己的。像这个是同月，梧桐的桐，就是3月的那首诗，里面呢选了顾城的。大陆的一个很重要的诗人叫顾城。红月，顾城的诗，这树要开花，再一看是叶子，细一看是花，满山满树都是叶子，它美丽的像手指，有点不好意思。怎么样去谈的呢？这美丽的像手指，开出来的花，像我们古代说女生的手漂亮，叫做手如柔荑呀，好像刚生出来的细芽嫩叶一样。这花漂亮的像我的情人的手指，哎呀，看到真是不太好意思。阿斯卡西耶，这怎么会看到花会想到这种东西呢？这是秘密啊，连结出来。
但他鼓励大家做一件事，看完之后呢，就点把火把它烧了。真的是可以点，但是我是不会烧的，因为我是这个，所以它真的是火柴，真的火柴，很有趣啦。就这样的发想，这样子的概念，往上。各位在生命中还有需要点火柴的时刻吗？没有了哈。我们现在小时候那个瓦斯炉要生火，还要点火柴，像我们现在一打就发，先把瓦斯打开之后，拿一盒火柴点，然后再把它点着。小时候我都觉得那是一种好像宗教仪式的过程，就很神秘。爸妈不让我们点，一不让我们点，我们就更想要点嘛，对不对？所以呢，越来越像一个神秘宗教。没想到，殊不知长大以后，连点火柴的权利都没有了。之前我叫我的助理们点啊，他们有人说：“不要，好可怕，好恐怖，火焰。”什么叫做火焰？火不是就是很好玩的东西？现在大家就很害怕的东西了。这个是多少钱？我也忘记了。买一整套的话，可以不菲哦。所以他真的可以把创意拿出来卖钱，这就是变成文创产业了。那我们呢，因为也做过装置施展，有2次，一次是做大型装置施展，不小型，微型。大型就是以公尺的范围来算，微型呢就是以小公分，大概130乘90。这个是去年上个学期我们做的微型装置施展，曾维挺先生啊，我们学校唱歌唱得很好的一个，他们这一组做的叫张张有意思，这个也是现在是自动产生器，他做了一个以前我们走迷宫这样子的游戏，你先选一张纸，打开来之后，看你要从哪里出发，每走到一个转折点，上面就会有编号，下面就有上面写的编号的盒子，里面就有预先刻好的章啊，里面都是一些字词，所以你每选一条新的路，使用这个章盖出来的诗都会不一样，他们已经预设好，所以它最少会有好几种效果，可以盖出一整首诗来，提供漂亮的纸张，提供漂亮的章。你自己在现场盖出一首属于你自己的诗，这个是有动手做的成就感。这个也很可爱，这个是辛波斯卡，就是波兰女士的那首诗哈，叫 Here's Where We Meet。他们做了一个迷宫啊，辛波斯卡的诗写在这里。迷宫，2颗乒乓球从不同的位置放进去，然后2个人啊就要拿着那个迷宫那个盘子。好让这2颗乒乓球一路经过曲曲折折的过程，在中间相会。我们人在这个世界上本来就是从不知道哪里来的，为什么我们俩会碰在这里？那如果我们注定要相遇，中间要花多少曲折呢？我觉得这首作品最迷人的一点在哪里？辛波斯卡诗上写的好的不得了，但是当他们在操演的时候，2个人拿着这个盘子，然后要让这个乒乓球同时往前移动，那远远看起来就像2个人在跳舞一样，扭动身体，而且接下来会玩得很嗨，因为球总是会跑掉，它就是一个游戏嘛。然后当2人彼此之间还有会开始怪来怪去说，你怎么这样啦？不是往那里啦，你北七哦，你笨蛋哦。这不就像一个情人在吵嘴吗？当2人慢慢在磨合的时候，我们2个本来是毫无干系的在宇宙当中，在生活当中，可是因为我们有一个共同要在一起的想法，所以我们在中间必须要不断的跳舞。跳给对方看，远远看它有一种像求偶的舞蹈，但里面有各式各样的争执，有各式各样的摩擦，完全表现出所谓爱情这件事情的本质。所以用看的，比光看这首诗，看他们2个操演，会变得更有趣。那这是2位女孩子来操演，那有时候是2个男生操演，或者1男1女来操演，这个多元的概念就会出来，就更不错。所以这个很可爱，很可爱。你又没想到，它好像很无聊，其实不会，做起来就会非常有意思。所以它行动本身，我讲哇，这个发想没什么了不起嘛，我也会做。话不能这么讲哦，有诗再加上行动，它的效果会加成。它摆在这边是静态的时候就很无聊，但是只要2个人愿意拿起来，一首新的诗就诞生了。你从来没有想过这2个人玩起来会是这样的一个感觉。